原标题：抗战胜利后，你准备做什么？16岁战士说了一句话，让人心碎。抗战是中华民族最沉重的民族记忆，历经14年的艰苦卓绝，中华民族牺牲了数以千万计的英雄儿女。抗战时，地域无南北，人无分老幼，皆有守土抗战之责。抗战初期，我军将士与日军进行了几次大规模的会战，但是由于双方之间实力差距较大，我军在战场上是胜少败多，我军将士拼死作战，伤亡惨重。淞沪会战是我军首次与日军进行的大规模会战，此次战役我军损失超过30万人，而被称为抗战以来最耻辱一战的中条山战役，国军与日军的伤亡比竟然超过20比1，由此可见当年抗战之艰难。与我华夏儿女面对装备精良日军而不畏惧后退一步的勇气，战争是成年人的事情，但是面对日本侵略者，面对中华民族千年一遇的浩劫，我中华儿女一往无前，其中就包括那些才10几岁的小娃娃，一般他们都会被人称为娃娃兵。这些娃娃兵有的还没有手里的枪高，但是他们的胆气和爱国之忱远远胜于有些软骨头。抗战之初，很多还在读书的孩子请命奔赴抗日战场，但是当时得到的回复是不允许，因为他们是中华民族的希望，所有人都不希望他们到战场上拼命。但是抗战打到后期，国家损失惨重，士兵更是伤亡惨重，于是这些娃娃兵便走上了战场。抗战时期，美国的战地记者活跃于中国抗日战场之上，拍下了很多照片，留下了很多的历史片刻，而战场上的那群娃娃兵是这些战地记者最为关心的一群人之一。在这些战地记者中，有一位叫做麦克的，他在后来的回忆录中说到了一件事，当年他在战场上看到一个娃娃兵，他走过去与他聊天，他问他多少岁了，这个小娃娃回答到16岁。你觉得这场战争能胜利吗？我们一定会胜利，这个年仅16岁的小娃娃回答得斩钉截铁。那么战争胜利了，你想干什么呢？结果麦克听到了一句话，顿时让他感慨万千。这个看起来弱弱的孩子说，那个时候我已经死了。这句话听起来让人心碎，可就是这么多英勇的战士们才让我们赢得了战争的胜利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